主料，面粉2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鸡蛋50克，黑芝麻10克，削皮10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把两个鸡蛋打入碗中，加入适量凉开水，搅拌均匀。取一汤勺面粉放入鸡蛋液中搅拌均匀，再放入一小把虾皮拌匀，起油锅，滴入少许油，油热后取一汤勺面糊倒入平底锅内，转动平底锅，把面糊摊成圆形状。此时撒入适量黑芝麻，待面饼颜色变深后翻面，再加热一分钟即可出锅。烹饪技巧：中小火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